去年劳委会喊出百万假掏咯，促进就业目标，大型就业博览会一场办过一场。而根据劳委会职训局最新统计，去年推介就业人数达101万人次，媒合率大约45%，写下历史记录。虽然主计总处昨天公布去年12月失业率为4.18%，比上个月又降了0.09%，创半年来新低。不过根据劳委会统计，求工倍数为1.28，也就是目前一个求职者有1.28个工作机会，比去年全年平均1.56还要低，显示全球经济景气虽然在复苏，但仍有变数。求采的一个工作机会可能是快接近年关，那有一些雇主也可能还在观望，所以他没有那么大的一个试出那就业机会的部分，所以导致大概是这样子一个情况。因此，劳委会职训局决定延续去年就业媒合力道，今年要再办10场大型的就业博览会。过年以后。不仅是失业者，我们也有很多的在职的劳工呢，他们可能想转换跑道等等，我想这个都是要依据个人不同的需求去做一些服务的设计啊，所以我们也规划了10场的大型的就业博览会。全年10场大型就业博览会预计提供50000个工作机会，配合年后转职潮，第一场2月底将在新竹举办，紧接着3月份在新北市，4月份在屏东，5月份在台南，6月在台中，都会陆续举行。记者陈新龙台北报道。